只有天天等着你。是最浪漫的一种旋律，这种旋律呢，就是让人感觉到最能够放松、最舒服的华尔兹的节奏。也为您选的几首歌都是大家非常熟悉的。好，那么请您慢慢的欣赏为您安排的这一组华尔兹的主曲，谢谢。蓝色的梦中一切我已
小路。